甲镜头锁等来台湾，伫台北世贸中心举办的年会大典，今仔日开始咯，热烈滚滚。云林北港朝天宫的妈祖的乱造，今年是第10年来自驾。伫现场就会当点光明灯、按太岁，还有115间的厂商来参展，为年会到年菜，拢会当当场来试食。这个厂商是掠一个大约哦，讲今年的人潮会比去年加出3成。年仔节来要到，做生意的人拢真欢喜。台北世贸年会大典今仔日开始拍头阵。不管是糖仔饼，或者是南北货，含年菜全部搬一场，民众排队等试食海产鸡汤、四烧啊，该钱伫咧嘴里，大家拢食到有够欢喜的。这样比较好，比较集中，然后想说过年前来逛逛。刚刚排队排超长，然后又可以抽奖，然后就排队的时候顺便抽奖，因为现在很多人家里可能没有厨房或懒得下厨，就用这种微波一下就好了。因为这2年疫情的关系，对于即时产品需求大增，所以我才今年正式第1次参展。比我预期的大概好了3成吧。来到会场，人一个满满是，上侪人排队的有这档点光明灯。北港朝天宫妈祖小连续10年乱叫主角，这摆佫有推出特别的物件。不只有实体参拜，这一次呢，北港朝天宫还首度跟元宇宙合作。可以看到呢，其实啊，像这样透过手机就可以进到北港朝天宫里面，不管是拔杯，还是解签问世，甚至是点光明灯，都可以在元宇宙里面一次完成。蛮奇特、新奇的一个体验。我觉得体感上不太一样，但是心境上比较像。花了3个月到半年以上。那点这个光明灯服务，元宇宙的虚拟光明灯之外，实体的朝天宫也会为您点一盏灯。那有通食，佫有通掠，疫情过了后大解封，嘛互台北年会展览人气强强滚，头家嘛趁钱，趁甲笑嗨嗨。Hello， 我是叶明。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，开启小铃铛。